晚会用餐路口，晚会用餐时间六点就开始了。好，谢谢。发了一个湿纸巾，先转悠一圈吧。这是柠檬水，然后这里有米线。我把小米放在那里。是有烤鸡跟鱼、米饭，这个稍微好吃的。哦，其他都不好吃吗？不好吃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哥哥，不知道啥。这是什么的？像肉丸子，鱼丸吧。辣。哦，这是炸鸡。哪里好？哎呀，这是土豆。南瓜。还有什么？还有，感觉这里面的餐食也是。挺一般般的。等等，这就是我拿的自助餐，一个香蕉，然后烤鱼、烤鱼、烤鸡、面包，还有炒面、丸子，还有一碗米线。饭吃完出来，就看到有两只大象，然后大家都在这边。然后很多人都在这边休闲，等着今天晚上的表演。这是今晚的表演场地吗？就在这个剧场的对面有一家泰国商品店，进去看一下，真的感觉像到了泰国。这边有很多泰国的护肤品。这些都是泰国比较热门的一些商品。现在要去演出场地了，刚才买了一个防晒喷雾，最近今天被晒得够呛，马上买一瓶。对面有，对面表演。来，现在我们入场就要看表演了。对，左手边美女，左手边。如果在这边买票的话是280，晚上买票会便宜一点。扫票卡。15排12。我估计比较后面。哎，还好哎，走，没有很后。走，3排就在这个黄色，就在这个黄色区后面一点，就在黄色 VIP 后面几个。在里面。哦，不好意思，我在里面。我这个位置呢，在偏左边一点，不过也还好啦，挺前面的了。新手版纳，各族兄弟姐妹，欢迎您的光临。澜沧江湄公河六国儿女，屈膝向你致敬。爱情。
领了一个水灯。雨林，这样好美哦。你们看一下，好，需要您拨主播的电话。许个什么愿呢？先放水灯，然后更高帽了，然后回家睡觉。你高一点，你高一点，对了，哈哈哈哈哈。每个人都把水灯高高的举起，好危险，算了。知道，千万不要落入湖中。带着小朋友的家长啊，大家一定要参与，找个人找个地方来放水灯。水灯放水灯，把那个放在那儿。您现在只需要沿着脚下的这条路，跟随着我们其他朋友的身后，感受一下我们当地最具民族特色的啊这个舞蹈表演。我们在台湾的那个放。好的，我现在已经放完水灯了，许了一个美好的小愿望。看他们下班后的样子，非常开心。套票是包含了自助餐、室内的演出，还有室外的篝火晚会，还有一个放水灯的一个活动。其实我觉得，如果是280的话，我觉得稍微是有点贵的。但是如果是你网上买票，你是可以找到那种140一个人的。如果是140的话，我觉得你是可以来尝试一下。毕竟这边的歌舞它是包括了这里云南的一些少数民族，还有与云南接壤的六个国家的一些风情在里面的。好，我现在准备坐车回去啦。喝茶吗？Hello， 他能录音的对吧？对，他肯定可以录音、啊。认真工作的大姐姐，小姐姐吧，不是大姐姐，大姐姐好像叫错了。小林同学，小林同学，泡茶的帅哥，认真，清晰。然后就是屏幕后面的我，像个傻子一样。